关于汽车底盘上面的各种常见异响，我已经整理在视频下方了，看一下你能够分辨出几种声音来，学会了让你少花不少冤枉钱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一看就一目了然？大家可以点赞收藏起来，以后遇到汽车底盘有异响的时候，你们就知道是哪里出了问题了。